你好，换机油，凭证是吧？就在这儿换，不挡道。等会儿我给你挪啊。身份证拿一下。跑多少公里了19000。上次在哪儿换的？上次是在延吉。上次换的什么呀？就加了个机油，然后柴滤、气滤。然后你这回是准备就换个机油吧。光换机油吗？嗯，还有什么东西啊？柴滤换不换呢？柴滤才换的吗？这一个光换机油机滤，对。啊，咱们先了解清楚。机滤上回也换了吧？换机油必换机滤，这个是没跑的。对。啊。还有啥呀？空滤。空滤。对。空滤上也换了，就是那个空调滤芯咱们能换吗？没有。没有是吧？空滤上也换了。这种车因为保养我不知道，跟小车不知道一不一样。咱车反正这个机器你就1万公里一保。1万一保。只是保这么。你要是说用的勤的话，或者是疲劳的话，就5000；要普通的话就1万。那就给我换那个油吧，机油吧。那换机油机滤是吧？嗯。行，那等我给你算一下。行。我们车现在在邯郸，已经跑了19000了。本来说回去给它保养一下，但是前2天提示该换机油了，今天就在这儿给它做个保养。师傅啊，我问你一下，我那个左后轮那边咯吱咯吱响，是不是那个减震有点问题啊？右后轮。对，我听到好像是就是那几块板那儿。家里坏了。对。还是都是坏了。啊？家里坏了。哪儿坏了？减震。减震坏了。坏了。对。需要换。那看得出来吗？看出来了。我能去看一下吗？你可以。啊，你一看就看出来了。你也能看出来。哪儿呢？这个地方坏了。原来是什么样啊？这不是掏出来了，就看有没有单独的套，有单独的套可以单独换套。这个套掉出来了。是不是它出来的？它盖在里边。看这个就知道。哦。是吧？那能敢套回去吗？你得地下锤的行应该可以回去。等会儿你行我试。啊，行回去也不好了，反正。哦，是他呀！我说你咯吱咯吱响，泡泡可能还会出来。你碰的？应该是上回左后轮掉到坑里去了。对。对，然后这个地方脱底了。这有印儿，碰了。是哈。接不起。接不起。进不去。往外弹。哦，那就换的时候再说吧。就这样啊。别说别的打。行，好。师傅，如果那个地方不管的话，会有什么问题吗？响，没别的。就一直响。啊。不会出啥安全事故吗？不会。会对车有影响吗？没什么影响。啊？没什么影响。啊。700。好嘞，谢谢。机油2桶，456，机滤一个156，工时费88。你看网上价钱比这个机油的单价要便宜，网上1桶机油是130多，也是EV科的，这个是228，贵个80、90块钱。我们房车保养完，加了机油，然后加了水，发现避震有点问题，回去自己买4个，然后找这个EV科售后去换一下。接着出发，往河南新乡开。